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不讲，好久没见，欢迎小米。闽南歌发扬于闽南地区，在台湾则称为台湾歌，特别是欢喜就好，爱情一阵风，爱拼才会赢的非常流行，男女老少都会唱。而当这些经典闽南语老歌用不同的语言和人翻唱时，会有什么味道呢？陈雷的这首《欢喜就好》是极具代表性的闽南语歌曲，表达了积极的人生观。歌曲多新奇。有人讲好，一定有人讲歹。浪漫想遐多，咱生活较自在。花岗养车不够怕，养厝不够大。也是也够，是无敌人走。门刮到倒，发来又下发破，其实不白波。这个不是粤语啊，这个是闽南语啊。而当这首歌比零零后腰秀一把后，神曲再次封神。这个不是粤语啊，这个是闽南语啊。福建人听了血压立马飙升。闽南语高手在哪？给评个分呗。好气大心厚，好盖血压高，水波对浪走，灵性太大，爱后轻轻的起头，无锡呀欢乐，无锡清口，木娃都在巴拉无休火爆。一心呀拼搏，欢迎刘浩。爱情就像一场梦，我爱你比爱我会更多。爱情一阵风是一首闽南语歌曲，其旋律动人，歌词深情。这首歌形容爱情来时，让人陶醉，让人对爱情充满美好期待和希望。你不是不爱我，你曾对对对我用心深爱过，是过错，是我的错，原谅我。而这首歌遭遇东北粗粮翻唱时，好家伙，这一开口我瞬间忘记了原唱是怎么唱的，唱出了二人转的感觉。到底是闽南语劈了腿，还是二人转出了轨？你这是东北爱情一股风啊。一阵风啊，来无恙，起无踪啊，哄我笑容，哄我的背对上啊，哄我这怨叹在心那么重啊。无锡的无锡郎，叶启田的这首《爱拼才会》是一首脍炙人口的励志歌曲，它鼓励着每一个努力打拼的人，在人们落魄或失意的时候，听到这首歌，总会有一股热血全身沸腾。而当这首歌遭遇广东戏腔网红小姐姐翻唱时，这夹子音能夹死一只蚊子，柔情似水，软绵无力，越听越腻。网友业余闽南话，这个快乐感情方式只是洗衣机没完汤，只是落魄没当汤，用心可比洗海上的波浪，无锡去无锡落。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转发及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